它这种鱼是比较靠岸边的，它不会到很深的地方啊，所以你就丢那个岸边的。有中，沈贝贝你的那个虾子的钓法真的很有用。强不强？强，但第一次用你那个钓法钓到那么大的红木。应该是那个欧溜，应该是哦。捞，等一下。力量还很大哦。哎，往船底下钻呐！哎，这个鲤鱼怎么力量那么大？那个鱼哎，哇，拉上，硬巴，哎，洗上，哦，掉了，乘风破浪，征服四海，无论是晴空万里还是滔天大浪，不是大鱼不下竿，没有断线不回航。今天沈老有我的终极任务，就是要带大家来去认识传说中的路亚小钓手。咱个大概出门要钓鱼吼，心情就特别好。今仔日个愈无共款，因为之前拢是甲一寡普罗吼，都比较有一点年纪的，一起出去做的。这一次不一样，要跟各位介绍天才小钓手。听说年纪小小的，这个钓起来感悟不得了。现在就马上带大家来去跟他们认识一下喽 ，Let's go！ 看着湖面一片烟雨朦胧，我面对如此的佳景，不禁又想吟诗作对一番了。我们的天才小钓手可真是会挑地方啊！就让我前往这个世外桃源去一探究竟吧。哎，这边好像一间工作室，有人在那坐船，来去问看看。究竟我们的天才小钓手能不能在这里找到？我赶快去问问看前面那位老师傅。Hello， 你好。哎，不好意思打扰你。哎，你好，我是沈文成。哎，对，认得。啊，一看就是这艺术家。对呀。我要请教你一下，你现在在做这个，应该是独木舟吧？对呀。你那还搞？无啦，兴趣呢。这个很费功夫的，你坐船要干嘛？对啊，就是坐船就是为玩啊，钓鱼啊。钓鱼？对呀，对。你也是喜欢钓鱼？喜欢啊。为了钓鱼去自己做一艘船？对呀，咱家己做哈，有一种美感啊，成就感，有一种成就感，较是有影。这种近乎快要失传的传统技艺，竟然还能让我在这里见识到，我们的老师傅真的是太厉害了。啊，你这个材料是哪里来的？早期我们都用美国块木，那现在我们慢慢现在看到的这个木材，我们就用台湾的梧桐木。梧桐木哦，就做那个便当盒，做那个火柴棒那个。对，因为它最主要特色就是轻。独木舟这项传统技艺，到了老师傅这里，仍然有些实际操作的改良面。因为国外进口的块木价格昂贵，不易取得，所以呢，老师傅就在台湾寻找更适合的材质。意外发现到台湾的梧桐木重量较轻，更适合在水中活动。一艘船哦，从开始一直做到完成，可以下水要多久时间？哦，这算一算大概20个工作天。对。20个工作天算快哦。也不算快，最主要就是兴趣，然后你没有一个时间性，你就是自己慢慢摸。而且不是说整天一天到晚呢，只是不用。对呀，而且才3个礼拜而已。独木舟因为制作过程比较辛苦，老师傅说只剩下工艺术科的老师们来这里向他学习，借由课堂上传授给学生，真的不简单的，哇，真是奇人。老师傅这种传承的精神，实在是值得我们好好的学习呢。来跟你报告了，哎，我这次来就是要找一位天才小钓手，听说呢，他常常划独木舟出去钓鱼，你知道吗？哦，这我知道啊，就在前面不远的地方有一个叫胡椒虾的啊。哦，胡椒虾啊，它有没有比较明显的那个可以找到的那个？有，马路旁边你就可以看到很多他们的那个船。哦，马路旁边只要看到有船的，对，进去问就对了。没错。胡椒虾，对，就是胡椒虾。哦，好嘞，好，谢谢你了，哎，打扰你了。哦，好吧，那我过去了哈。在寻找天才小钓手的同时，我沿路感受到周遭闲适的氛围。顺着老师傅指引的方向看去，我想这下子我应该找对地方了吧？哇，人家你要看嘛嘞？那独木舟那排规排啦，两边满是，应该是这无唔对哦。一个人聊我来问看嘛啊。哎，你好，沈文成。哎，你好。我听人家介绍
说这边有一个人，他专门划独木舟去钓鱼，嘿，他合作有河钓的，敢不是你？啊，歹势就是我。太好了，没有想到这么快就找到老师傅所说的胡椒虾。不过放眼望去，这里的独木舟怎么跟老师傅刚刚做的不太一样呢？啊，吓死人！这时代的进步有够紧的。较早我咧钓鱼，哪捌看过这种物件，独木舟竟然可以改装成钓鱼舟。对，哇！ Grand K 啊，钓鱼的世界真是五花八门，无奇不有。沈老爷，我走遍台湾东南西北，第一次看到这种为钓鱼打造的独木舟。看这些琳琅满目的小舟，设备那么的先进，我们就来了解一下它的构造吧。是讲针对咱钓鱼啊的人去设计。吼，伊后壁遮有做的冰箱，咱会使放冰箱。那边可以放冰箱的。啊，伊这椅仔坐嘛，互你坐了讲规工坐起来较舒适。伊这个部分，伊有设计一个咱的活鱼舱。啊，这边还有会舱哦。哦，这个咱若是讲钓活虾啊，是钓英国啊，拢钓活鱼的，咱活鱼饲的遮，咱就要搁早迄碰布来拍。还有 GPS 鱼探机。哦，还有鱼探机。哎。 这种独木舟国外风行多年，本质上和传统的独木舟一样，只是因为船上有很多的钓鱼相关配备，所以被称作钓鱼舟。这个舟吼，阮叫做中控台。中控台。我若要无爱用的时阵，我徛者安尼就起来。哦。啊，要钓鱼的时阵，咱家己组起去就好啊。活动式的。有活动式的。哦。啊，伊的特色就是讲，咱伫钓鱼的时阵有无？ 钓鱼的时，咱手较活，咱会使摕到钓无啊，操作会到。哦。啊，咱若要过船的时，因为你先过活的时，咱的桨会去拍去。啊，所以咱搭较倒。所以这足舒适的。这艘独木舟可是麻雀虽小，五脏齐全，不但有 GPS 鱼探机，让我们更精确地掌握钓点的位置和鱼讯，还有活鱼舱可以保持鱼的活性。另外呢。 钓竿放置的点也都包含在钓鱼舟的设计里面，为了让钓手操作方便，这些设备也跟着时代在进步了。你也很好玩呢，我好有兴趣哦。好啊，那明仔载吼，我带你来去一个较安全的水域吼，啊，咱先来练一个以后，啊，再来钓鱼。哦，安尼。 安尼有需要哦，啊，就麻烦你哦，耶，太棒哦，来准备，来，沈老爷，我对于这种新潮的独木舟可是一位新手呢。但是不管多困难的任务，我大甲溪战神一定会尽力给他完成。我和胡椒虾相约在明天一起到户外练习，顺便呢认识一下传说中的天才小钓手。哎，胡椒虾，你厉害呢！ 原来你讲安全的所在，就是咱的日月潭哦。嘿啊，这水域较平静吼，咱落去算起较安全。位在南投中央地带的日月潭风景区，海拔高度760公尺，成就出这里宛如图画山水的氤氲水汽，和层次分明的山景变化。日月潭水深27公尺，常见的鱼种呢有旗鲤鱼、总统鱼、大头鲢、红魔鬼、乌溜等等。 适合伐钓、车轮钓、沉底等钓法。传说中的那个小钓手，天才小钓手呢？来，来介绍一下。哦，我们的小辣妹哦。钓龄才2年的婷婷，虽然害羞腼腆，可是小年纪的她，曾经用路亚钓到30公分的鲈鱼，真不愧是一位可爱的天才小钓手。另外一位呢？另外一位，这一位。 从幼稚园就开始学钓鱼的嘉文，擅长的钓法呢有溪钓、矶钓、滑钓、石钓，曾经用滑钓钓到40公分的昂竿，果然是天才小钓手，杀手级的人物。他这身打扮这样很 pro 呢。对啊，就是我们要注重安全，都要穿救生衣啊。就是救生衣嘛，妹妹也是穿救生衣。我看后面这样，这是标准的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是标准的。
各位钓友从事任何钓鱼的活动，千万不能因为抢时间而忽略了保护自己的安全装备。确实，穿戴救生衣可是我们发钓之前首先要检查的工作哦。8米的所在哈，7.8米，7、8米的地方有鱼哦。哎，真的只有2个字形容，好玩。钓鱼呀！现在开始要上船了，上船了啊！你要叫我怎么上啊？我这个不会上啊。来，我动着嘞哈，双手扶着边船的2侧哈，然后屁股就这样给它扭进来就好了。屁股给它扭进来，哦。进来以后再把脚放正就可以了。看胡椒虾操作起来那么容易，应该是难不到我沈老爷才对。好，现在换我来试一次，拿着屁股扭进去，扭进去。好，坐正。哎呦哦，这里。往后面踩，好，哦这样子，啊哦3D，这个探头要丢到水里面，哦这样子，哦哎开始有深度出来了哦，哎呦很专业呢。日月潭的钓场这么丰富，每种鱼的栖息环境不同，想要知道我们要找的目标鱼到底分布在哪里，就要靠这个鱼探机了。哦，有鱼呢，这哦8米、7.8米、8米的所在哈，7.8米、7、8米的地方有鱼哦。看我们同行的伙伴都陆续上船出发了，沈老爷我研究完独木舟的装备之后，当然要快点跟上脚步，下水好好练习一下。出发！耶！大家千万要注意哈，在日月潭从事水域活动，不是每个区域都许可的哦。红色部分为经济部公告的蓄水域，这几块区域的活动都是被限制的。蓝色的部分呢，则是由于安全性的考量，任何水域的油气活动都是被禁止的。唯一能够从事水域油气活动的颜色就是绿色的部分。如果观众朋友想要搭乘独木舟或是筏钓，可以向日月潭风景管理处提出申请，就可以一览日月潭的风光啦。哎，真的只有2个字形容，好玩。就坐在那个独木舟上面哈，啊，加上有鱼探机，然后你就可以不断的这样去寻找那个鱼的踪迹啊。所以在这边哦，就钓鱼真是一种享受啊。我们一行人在享受日月潭美好的风光之后，终于抵达了胡椒虾今天推荐的黄金钓点啦。胡椒虾，啊，你点来，你想那一开始我们就到那个边边钓，不到那个中间比较宽的地方，我们甩比较不会有那个障碍物嘛。因为我们边边的时候一些猎食性的都会在这边吃一些小鱼。哦。所以我们要钓猎食性的时候，我们是循着边边在钓会比较好。哦。边边这样都慢慢刷就好，慢慢直接去中安尼刷，像那外国人伫里面。因为你中间较无一寡生态。日月潭鱼类的栖息环境与习性。日月潭鱼种主要分为前涌层的旗鲤鱼、中涌层的红魔鬼与底层的乌溜。旗鲤鱼位居日月潭的前涌层，全年呢皆可以钓到；红魔鬼则是位居中涌层，由于是由中美洲引进来的外来种，只有夏季才可以看见它的踪影。乌溜呢，主要分布在日月潭的湖中，出没时间为4月到11月，一般栖息在底层的区域。成温的时候，偶尔可以发现它们活跃在湖面打尾的踪迹。弟弟，我可以请教你一下吗？你今天来日月潭准备什么钓组啊？哎呀，我看一下，哟，这是小虾米耶，虾子呢？你喜欢用虾子啊？哦，你来日月潭你都用这虾子。
害羞的婷婷，就连平常家人帮她拍照也都会躲起来。现在看到镜头，连话都说不出来了呢。哦，我看你在钓竿。哦，这钓竿。哦，你拢话那个架，你拢会晓架，会操作了。哦，绑的啊，然后就东西。挑着安尼尔。哦，啊，你放下去，你都是怎么钓？啊，放下去是这样一直拉，要不要给它晃？要晃动哦。我们的小钓手和队友们都已经准备好了钓组，开始做钓了。沈老爷我也来试看看今天的钓况怎么样。钓鱼呀！哈哈，开湖啦！沈老爷我今天可是第1名哦。OK， 红魔鬼，哦，真的是很贪吃。我用那个鱼形的路亚，然后上面有旋转亮片。所以这个亮片呢，它那个水面的猎食性它会追，就是说踢腰。啊，这个鱼形的呢，它像那红魔鬼，它就喜欢去咬。啊，所以这个重量比较重啊，所以它可以沉到那个比较贴地啊，然后这样上来拉，再放下去，再拉，这样变成之字形这样。各种路亚尼尔的实际运用。路亚尼尔呢，主要的分类有金属、硬式、软式3种。金属路亚包含了铁板 spoon， 它的功能呢是反射效果好，可以全泳程探钓。缺点呢是泳姿比较自私。硬式路亚像是 Minnow， 一般传统为鱼形路亚，可以充分显现出钓手的操竿技巧。缺点呢则是必须设定泳程，无法全泳程做钓。软式路亚呢，则是以软虫为代表，所以全泳程探钓，尼尔摆动最自然的一个。缺点呢，则是重鱼或遇到障碍物时耗损率高，必须呢常常替换。它这种鱼是比较靠岸边的，它不会到很深的地方啊，所以你就丢那个岸边呢，几乎都是这个红魔鬼。我现在就要钓7腰，好像这边还一时还找不到它们的踪迹。我就看有鱼花，几乎都是这个比较多了。红魔鬼又称为血鹦鹉，特征为口小纹尖，下颚略长，因为类似鹦鹉嘴而得名。主要以小鱼和小型甲壳类为食，栖息的环境呢，主要在湖泊、溪流或沟渠中，主要是来自中美洲的外来种。趁着手感还在，赶快再更换钓组，试试看能不能找到我的目标7腰鱼。不过等了半天，再也没有鱼讯上门的消息。同行的队友钓况呢也不是很理想，到底是出了什么问题呢？陈哥，喂，我们今天钓况很像不是很好啊，现在天色也慢慢黑了，所以我们晚上要钓定点的会比较好，所以我们到这个筏上来钓钓看。筏上有没有别的鱼种？我在那个白海宾馆钓况蛮好的。OK， 在这个筏上钓钓看呐，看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。对啊。OK， 啊，什么样子、什么方法我们都给它钓钓看嘛，哦，试一试。哎，看到几周了哦，我们那个上筏喽。这么厉害啊！沈贝贝，你的那个虾子的钓法真的很有用，强不强？第一次用你这个钓法钓到那么大的红魔鬼。哎，终于啊！因为鱼群的救饵意愿不高，我也一直没有找到我的目标鱼。于是呢，我们决定更换钓点，到船坞上面去甩甩看。小钓手们一上船坞，便马不停蹄的开始练习了。我赶快去给他看一看。今天有没有钓到？还没有。
你们有没有那个感觉到有鱼来追？现在没有。哇，你这有看到鱼了，有看到鱼而已。那个我记得那个我们看那个鱼摊街的荧幕有很多鱼啊，对，它怎么都不来咬？就是有看到没钓到，没有钓到，啊，它都没有来追哦。我是有看到有那个有跳起来，他们好像在玩。从幼稚园就开始学钓鱼的嘉文，已经可以算是一位资深的小钓手了。我们来问问他看看，第一次中鱼时的心情如何？就被拉一下，感觉好像快被拉走这样。后来好像那一次没起来。哥哥他每次都是跟我出海，他出海他钓到的鱼有高波酥啦、花生啦，还有安干啦，他都有钓到过。现在嘉文的钓鱼经验丰富，已经不会再让鱼给跑掉了。由于迟迟没有其他鱼种的鱼讯，沈老爷我为了要找出我的目标鱼，只好把我的必杀饵拿出来了。可以点抓哈，来这边钓那个鹅鲢，哇，那时候真的是那个钓矿子，很惊人。那这是我准备了不一样的饵，活虾，这个活虾呢，就是在这边也可以说是万能饵了。啊，吃臭的哦，几乎都没钓。听说那个巴掌大的红魔鬼不错。你看看我这次背起了万能饵福寿螺和虾子，想必待会儿鱼群一定会围绕我的脚边呢。一般那个用福寿螺做饵哦，有2种这个钩法啦。向众家钓鱼达人讨教来的钩饵方法，沈老爷我现在又要传授给大家啦。大家您都来看好精脚嘿。这种是这样踩碎有没有？哦，然后再钩。一般连鲤鱼啦、无锅鱼啊，什么都会来吃。钓鹅鲢的话呢，就是要用整粒的。你有时候看到那个潭边哦，或者潭底有这个水泡啊，出来，那就是咱鹅鲢哦，底下海水底下咧垂，就底下咧哦，就蹭。啊，那钩那个福寿螺，我请教过专家啊，这个很重要。这是你的成败，就是你钩饵的方法。边啊吼，边啊先甲背了吼，啊了底下对不对？然后钩尖要朝外。哦，他说这样子，他这样子来吃的话，就是一定要就会咬。就像有时候我们钩那个蚯蚓啊、虾，那个大虾子，有时候那个钩尖呢要朝外，按那钩的时阵吼，它就会撞钩了。要不然你包在里面的话，这个壳很硬啊，它整个从旁边这样咬这样钩的话，它直接就这样拖出去了。然后这个鱼就跑掉了。根据我以往的经验，56喜欢以软体动物甲壳类为食，所以钩福寿螺做饵的时候，只需要将边边的壳剥掉就好。全部剥掉的话呢，会引来其他杂鱼给抢食。啊，你看清楚啊！啊，准备好来钓啊！因为我是用迄个刷壳啊。就船底那个把你的尊卡的是吧56一般都是栖息在日潭湖中央的底层水域，吃饵很妙，一旦感觉到有阻力，就会立刻全部把它给吐出来。想要提高救饵的意愿，就必须将钓组摇深，把鱼诱到贴底的地方，把它丢下去，一点点就好了，不要浪费。它 A 撒的对了。因为这个螺它都是在泥地上面哦，底下的蛇，所以我们就用贴地的那个石头绕它贴地。在日潭这边做钓，针对目标鱼的救饵情形，我们要使用的诱饵也不一样。56喜爱吃各种的贝类，福寿螺的效果呢最好啦。准备有冻鱼吗？哦，嘉文，哎，还没有呢，现在在等。对啊，你看看我用什么饵呢？用虾子，还有这个有没有？那个福寿螺，一般你都是用路亚比较多嘛。对啊，像这种虾子就是在这边钓红魔鬼最。等一下我跟妹妹换，我去钓看。好啊，你就用这个活虾，哎，这边最大都差不多这样子。对呀，
拿过去吧，啊，然后跟那个妹妹一起去钓，好不好？加油！嘉文从小呢就跟着爸爸一起钓鱼，对钓鱼的世界充满了好奇心，也在每一次的钓鱼经验中学习。从小让小孩子他们接触大自然，还有多让他们学习这一些危险的状况。因为从以前我们就常常去溪边、海边，我都会鼓励他们自己下去游泳，或者去干什么这样，让他们早一点去熟悉这种状况，不要说碰到状况的时候我们没办法应对。我活到20几岁，我竟然还不会这些事情，可是他们这么小，他们就在玩这样子的活动，所以我觉得很羡慕他们这样子的一个家族。嘉文已经用路亚试了一段时间，到现在仍然没有鱼讯。现在呢，他改用活虾，希望可以引来一只贪吃的红魔鬼。终于了！嘉文不愧是天才小钓手，一关钓饵，立刻就有消息传来喽。你看钓竿弯成这个样子，还要站起来才能起鱼。嘉文到底钓到多大的鱼呀？真是令人期待。活了什么？我们的小钓手实在是太厉害了，活鱼、起鱼的动作都是一气呵成，非常的熟练，一点也不输给那些pro级的高手呢。哦，啊，这么厉害啊！陈贝贝，你的那个虾子的钓法真的很有用，强不强？像第一次用你这个钓法钓到那么大的红魔鬼，真的哦，有没有很高兴？有啊。哇，你看看你那个辣的感觉呢？你看他在吃饵的状况是怎样？对，一直炖，一直炖，然后你走到有没有把你拖下去？刚刚有一点点，他就拉一下，然后我拉起来，他就拉一下，然后呢，你有跟他拔河，2分钟就给他解决了。哇，所以说你看看那个虾子很强哦，对吧？虽然嘉文镜头面前话不多，不过他又偷偷的告诉我，能够在这里钓到这么大的鱼，是一个很难忘的经验哦。你知道他这个为什么龙起来吗？不知道，因为他是阿公级的，他叫陈宇，他已经长最大就这样子，我就跟你说巴掌大。其实他这个是叫外来种。以前哦，10几年前我刚来日月潭都来钓的时候。都没有这种东西。那个时候日月潭很多小鱼啊，原生种像古赛鸡啦，哦，那一些我们土生土长原生种那个小鱼，现在都不见了。是，嘿呀，都不要吃，都不要吃掉啊！你看它都在岸边有没有？像那成群结队啊，然后它吃到没东西吃，它就吃其他鱼的卵啊，因为其他鱼的卵呢都会生长在那个水草旁边啊，枯枝啊，还有产卵啊，然后它就砰砰砰砰砰吃。哎，这贝贝你的鱼竿，好，哎，在动哎，等一下我看看。哎，终于啊！真的是太棒了！这次没有给他漏气，在嘉文钓到那么大的红魔鬼之后，我的竿子终于有好消息传来了。哎，应该是那个欧溜，应该是哦。那个网子准备哦。哦，喂，真的啦！哎，好，拉上，硬巴，哎，起上，哦，掉了。哎，应该是那个欧溜，应该是哦。
那个我就准备哦。哦哦哦！捞，等一下，捞起来！啊！等，我再拉过来，很重哦，小心点，过来。在我打了那么多 A 叉之后，终于给我骗上来了。好来，给拉上来。有没有看到？来，蹲下来看，好大，好，这个就是欧溜了，哎。我千等万等，终于等到我们日月潭的名产欧溜了。今天真的是值回票价呢。有没有重？很重哦，有没有钓过那么大的？哎，这个还是小 size 哎。这边比较大的还有那么10-20斤的呢。你看看我这下神气喽！一下是嘉文钓到的红魔鬼，一下子是我中欧溜，实在是大丰收啊！欧溜是高经济价值的淡水养殖鱼类，也是日月潭的原生鱼种之一，主要栖息在江河、湖泊和水库的中下层水域，生长快速，以软体动物为食，包括螺、蚌、蚬等主食，也常摄食甲壳类、水生昆虫以及藻类等等。你说这个很大，可是算在我们那个水库啦，或者是那个我们潭区啊，它算是小 baby 呢。小 baby， 我们钓上来以后，一般我们要怎么样？放掉。哎，对，给它放生哦。因为红魔鬼、玻璃这些外来鱼种的数量暴增，我们更应该好好保护乌溜、旗鲤鱼这些原生鱼种。所谓留得五湖明月在，不愁无处下金钩，这才是我们钓鱼人的精神所在。来，我来，再见喽。哦，拜拜，下去了，再见。好乖，来 ，OK， 大功告成 ，Give me five。结果我们钓到的小鱼，把它放回水里面以后，就怎么样啊？以后就可以有更多的鱼可以钓。耶，好棒，掌声鼓励，就是这样的，耶，very good，Let's go。婷婷在一旁看我和嘉文都陆续中鱼了，现在也跟着我们的脚步，用生饵努力看看能不能在今天也拥有一个美好的钓鱼经验。钓到看有没有那个鲤鱼，或者是其他的那个锅鱼，就敲碎要挑一个最大的。这个敲碎也有那个学问的，这个是人家达人教我，轻轻给它敲，要完全敲碎哦，啊，可剥掉。剥掉以后呢，那个尾巴的地方，轻轻的，不要破坏，连肠子都要给它保留。然后呢，再将我们的鱼钩从它的肚子后面，好像勾秋鱼一样，它那种靠车味咯，就比较有腥味。哦，在日月潭这里做钓，一般来说，钓况最理想的时间呢是早上10点以前和傍晚日落这2段时间。一般钓客来日月潭钓鱼呢，都是到船屋啦，因为大家都知道船屋哈，那个船屋的那个业主呢，他都会在这边喂鱼啊，定时的喂鱼啊，所以说呢，很多鱼都会集中过来，所以那个相对的红魔鬼就数量就很多了，但所以他们业者也蛮头痛的，而且其实红魔鬼多啊，钓客来就是常常会有中鱼的感觉，就相对的，它其他红魔鬼一多，就会把其他鱼呢就会干扰到，所以说这个也两难啦。不过还是会偶尔会有一些那个大鱼会过来觅食啊，那我们就是等那一刻。啊，中了喂！哎嘿，中了！钓鱼啊！钓鱼！哎，没办哦。今天可真是风光啦 ！It's my show time！ 来，来！这里！哎，看到呀！看到！呼呼，
准备捞啊，捞。喂，真的啦，哦，漂亮，水哦，啊，贵两呢，哦，会撞哦，你看我，大家西战胜我走遍五湖四海各大钓场，今天怎么能够就这样被这条大鱼给打败了呢？呵，继续该整落去啦！会是什么？不是我放高龄了，我给他照了，不要跟他硬拼，慢慢来，不要跟他硬拼啊！啊！力量还很大哦。往船底下钻呐！这个鲤鱼怎么力量那么大，那么鼓嘞？哇！等了那么久，现在我终于一一的把日月潭的名产都给请出来跟大家见面啦！哇！来，来，是有。你知道我用什么钓的？用啥？那个雷啊，福寿螺，然后把它压碎有没有？然后把它勾着就丢下去了。哦，我就怕红魔鬼来抢。安尼吼。但是他这个他真的很厉害呢，被他抢到那个鹅。哦，漂亮哦！现在要这样被看到这种体型的台啊，难的呢。呀。我很久没有钓到鲤鱼了呢。鲤鱼呢，多栖息在水域的中下层，适应能力强，尤其呢喜欢营养丰富、沙泥底的平静水域，比较少栖息在流水域中。鲤鱼是一种杂食性的鱼类，幼鱼和稚鱼主要摄食浮游动物和少量的浮游植物，成鱼呢则是以贝类、水生昆虫和水生植物为食。所以这个也是鲤科的一种，算是南宫迷你品呐。哦。那一般我们就土名叫做软骨台啊。软骨台啊。软骨台啊，软骨台啊，台啊就是鲤啊，软骨台啊。其实它长再大也大不了多少了。哦。但是就是说我们只是小时候，但是我们也不带回去的。对啊。那就让它回去啊。让它回去好了啦。看看另外一个幸运的钓友能够把它钓上来。OK。好 ，OK， 我们就把它放回去喽。拜拜。快乐的游。很高兴找到这条大鲤鱼，能够和这些日月潭的鱼类原住民见面。My friend， 下次当你们来到日月潭，见到这些原生种，也记得让他们回归大自然哦。谢谢啦。陈哥，我囡仔我有来报名，今仔要比赛。今天有比赛？钓鱼比赛呢？钓鱼比赛对。今天？今天。哇，那我可以跟他们去看一下吗？会啊。哇，太好了，哇！无安尼，咱两边就出发。OK， 好，那我收一下。好 ，OK，Let's go。我们的小钓手报名了今天的池钓比赛，眼看比赛的时间已经接近了，大伙儿加紧脚步，赶快收拾身边的钓组，一起去观摩看看比赛的盛况。吴家下，我已经准备好了。好，大家马上好啊！咱就出发了吧。OK， 我们去比赛喽！Go！ 虽然今天这边的钓游行程已经结束，不过沈老爷我对日月潭感到非常的依依不舍。第一次用独木舟钓鱼的经验对我来说非常的难得，而且呢，也和许多日月潭的原生种见面。趁着船还没有靠岸之前，就让我再慢慢欣赏一下这幅如诗如画的山水美景吧。
这处位在草屯的海钓场，水深9公尺，中层的鱼种呢是以金目螺为大宗，其次呢是昂刷，底层呢有红泥螺以及黑鲷。沙米呀，我都还没有下竿，就听到对面的小钓手中鱼了，看起来是一位不容小觑的狠角色哦。钓鱼钓多久了？ 1、2年而已。 1、2年而已。是谁教你的？你的师傅是谁？阿公，阿公哦，阿公你有哦，来，哦，你有这个阿公啊，这带这个孙遐到钓，哦变成啥拢带出来钓啊？哎对，哦，就那个你们到彭佳屿那个阿志，阿志是我儿子，就是当啊。 3代啊，阿公所提到的阿志，就是在北海魔王当中钓到昂竿的传奇人物啦。先钓这条是什么鱼？黑鲷，黑鲷属于温热带沿岸杂食性的底栖鱼类，敏感多疑，警觉性较强，喜欢栖息在沙泥底的内湾水域，有时候呢则会进入河口。食物来源为底栖软体动物和多毛类。幼鱼的时候呢，全为雄性，生长3、4年之后才会转变为雌性。所谓长江后浪推前浪，没有想到现在的小朋友都已经那么厉害了。很高兴认识了洪翔这位小钓手，不知道嘉文和婷婷那边是不是也有好消息传来了呢？中了！嘉文实在是太厉害了，才过没多久就找到鱼的永生了。加利路亚小钓手应该是当之无愧啦。有没有强？那个拉力，什么鱼？再抽一下。连我都开始紧张了起来。嘉文，加油哦！呜呼！那个网去了，捞网。拉上来。硬巴，哎，起上，哦，掉了。哎呀！Oh my god！ 跑掉了，来不及，很可惜哦。哦，已经拉过来了。哎呀，错过了一条大鱼，我们嘉文看起来很失望的样子哦。刚才有没有看清楚那是什么鱼？金目鲈啊。这足强哎。好，再继续试看看。各位朋友，如何避免中鱼之后脱钩？路亚的保养也是一项很重要的因素。一旦路亚接触过海水，必须要用温水给它清洗。另外呢，也要时常注意使用后的路亚钩是不是需要更换。除了路亚之外，卷线器也要定时保养。我们现在呢，就请专家来教初学者卷线器应该如何保养呢？用了咱经过浸水清洗了后，咱先摕这清气布啊，把伊外观表面清气水甲迄个杂质拢甲切下清气，切下清气了后，咱就用上简单的保养方式，把伊活动的所在油甲滴两滴啊，这嘛是。过来，咱手柄啊，这个做茶水的所在，用这种盐粉加调的。还有，过来手所把这个咱茶所在。啊，你基本的保养，咱会把伊的寿命顾较真好势。过来就是咱上重要的所在，就是这个出线的所在，这部分往往大家拢会去放袂记，因为清洗了后，这一定爱甲伊过滤油。伊这个抛线滚珠，伊内底有皮鳞，就是照这个顺序甲装入转去。咱买了，咱甲测试用手甲练看卖，这个抛线滚珠有确实的运转无？安尼咱后续要去钓鱼，就袂讲造成讲挂线，伫这个抛线滚珠遮挂钩，产生讲线伤害内伤，钓鱼的时阵
规条线拉去啊动，啊，这尾鱼就无去啊。三 K 啊，钓鱼的乐趣其实不在于渔获的多少，钓鱼的同时，如果也可以像这样接受大自然的洗礼，对身体、心理来说，也都是一项良好的运动。当我们取之于自然、用之于自然的同时，也不要忘了维护大自然所给予我们的环境。随手清洁钓场环境，保护生态环境的平衡，都是我们钓鱼人时时刻刻都要以身作则的。这几天呢，跟2位小朋友嘉文还有婷婷呢，一起钓鱼，我觉得呢，怎么讲，很窝心呐、因为我记得小时候像他们这种年纪的时候，也是非常非常喜欢钓鱼。可是那时候我没有师傅，都是我自己一个人，然后自己慢慢摸索，一直长到了现在主持宝岛鱼很大，然后汇尽天下的高手，然后突然间呢，跟2个年龄层落差那么大的小朋友一起钓鱼。那我看他们这样钓鱼呢，一派悠闲的样子，我觉得那个就是我们要追求那个最高的境界吧，就是返璞归真。所以我觉得慢慢我又找回到我从前钓鱼的那种感觉。所以我是觉得说，从他们小朋友身上呢，也学的蛮多的。然后我们在那个船坞那里，又体验了不同的这个钓法，然后他们呢，也可以虚心的去学习。我觉得就是这样，在他们这个小孩子的心目中的这个钓鱼的世界是一个怎么讲？是一个好像一个非常非常广大的一个探险的这个世界。这一路以来，谢谢这么多的观众朋友一直帮神老爷我打气和鼓励，也有很多钓友常常到部落格上留言，提供非常多的钓点和建议。也就是因为这样，让神老爷我有源源不绝的动力，支持着我继续努力下去，陪伴着宝岛鱼很大长大。小邓，你讲钓啊？我演技大。哎，要整个钓鱼啊！哎，我钓鱼啊！喂，哦，打不了，这边打不了。哎，这2个杀红了眼了，现在谁也不认输哦。我们那个阿进中鱼了，中鱼后面。哦，现在3块。